碾成泥之后对，呢？碾成泥，那这时候就需要到甘蔗汁了。哦，要用到甘蔗汁了。山药泥和甘蔗汁的比例是1.5:1。哦，对，山药泥多一点儿，水少点儿。对。所以说这个山药泥和这个甘蔗汁的比例是1.5:1啊。如果您觉得这个太复杂了，实际上是什么呢？3勺这个山药，咱们是2勺这个汁儿，这就是1.5:1，大家操作起来会比较方便啊。然后把它混合均匀，这还没有完，还没完。这时候把它放到锅里，隔水蒸5分钟左右，蒸热了，让它们充分混合，拿出来放凉了就可以食用了。明白了，那这样的话呢，刚才这位阿姨咳嗽带一些白痰的这个症状，相信也能得到缓解。对。那刚才我们有一个这个大哥啊，他说到他有一些干呕、反胃的症状，怎么样去处理呢？这个方法更简单了，那只需要甘蔗汁和生姜汁，甘蔗汁和生姜汁，对，所以说要用到生姜了，对，给它榨出汁来。对，我这有刚榨好的生姜汁，已经榨好了。对，好，甘蔗和生姜汁用10:1的比例。哦，10:1也就是要10勺的这个甘蔗汁。想来也是，要是10份儿生姜汁儿那个真的是不太喝得下去啊，太刺激了。点一点。对。然后因为这个也是觉得凉的口感也不太好，所以呢，给它用热水烫温就可以服用了。生姜里面分离出来的姜烯和姜酮，它是有明显的止吐作用。明白了。所以我们现场3位观众的问题都解决了，而且都是用一味主要的水果，就是甘蔗哈。甘蔗榨成汁儿和白萝卜、百合就能缓解慢性气管炎，和山药搭配可以缓解咳白痰的症状，和生姜搭配可以缓解反胃呕吐的现象。您学会了吗？所以今天啊。